电池模式下输出110伏。50赫兹输出，这输出吗？肯定输出。可以设置60赫兹。可以啊，自动的。这个是自动，调的是自动的。那边是 bus。机器型号，下一页是 bus。信号接口、智能插槽，还有出风、散热口和万用输出插座。这个是市电输入110伏市电输入接口。